我觉得单恋的时候呢，很适合，听这首歌或唱这首歌，周信哲的《以后别做朋友》。对，以后别做朋友，朋友不能牵手，想爱你的冲动，我只能笑着带过。热恋的时候总是会想到我自己的创作，对。爱就是冷漠，爱不就是冷漠？对你说一百个理由，败给你一个笑容，迷恋你眼睛彩色漩涡，需要你，사랑해 ，I love you。失恋的时候，就很多歌，我觉得，去 KTV 的时候可以唱，疗伤，我自己的歌，然后蔡健雅前辈写给我的歌，疗伤从不是我爱情的强项，心在慌，泪在淌，我擅长自己忍痛，再自己坚强。疗伤不该是我爱你的情况，若能忘，我会忘，也疯狂的回忆释放，我只爱你的心脏。想念一个人的时候，可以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很适合听我，也是我自己的创作的一首歌，叫做《我想你了》。对，希望大家有想到一个人的时候，很想念一个人的时候，也可以去唱这首歌发泄发泄。对，我想你了，想拥抱的清晨，想吻过的夜色，想挽留你的转身。我想你了，像幸福的余温，像熄灭全世界的灯，留下一个最想念的人。